在酒店外面的枕头睡了都会塌下去，到隔天早上就可能会脖子很酸。但是带了这个出门，不仅飞机上可以用，而且有2种造型可以做变换。那我自己习惯中间有一个镂空的造型，然后因为里面是保丽龙，睡了也不会压下去，一夜好眠，赞，很推。